大家好，现在我来介绍一个 App，叫做 Hearing Test。这是一个单纯的软体，用来检测自己需要多大的音量才可以听到高频率的声音，是一个很好上手的软体。好，那么我们就来开始新的 test。然后，因为每个耳机的设计都不同，在相同的程式编码下，不同的耳机还是可能会输出不同的音量。因此，这个程式有个资料库，记录不同耳机的参数。如果它的资料库里面没有你的耳机的参数的话，就需要自己人工校正。好，那我们当然你也可以用 demo， 就不要校正，就直接用它预设的直接来测测看。因此那个结果会是大概而已。好，那就先来示范一下大概怎么校正。要校正的话，需要找一位18到35岁、听力正常的人，请他戴上耳机为你校正。画面上横坐标轴代表的是不同的频率，纵坐标轴代表是不同的分贝。然后按下开始了以后呢，它会出现一个声音。一开始声音不大，之后会慢慢增加。听到以后按 I can hear now， 然后就会开始慢慢变小声，频率也会慢慢增加。听不到以后放开，听到了又再按下去。好，那就先示范到这样。之后等到你做完这个校准了以后呢，它就会把这一份资料记录下来，然后之后你做 test 的时候呢，就以这个为参考值。那因为我的手机呢，是它有资料库，里面有手机的参数的，所以我就可以直接进行这个 hearing test。那进行的方法也是很简单，横坐标轴一样是频率，纵坐标轴一样是分贝。像现在可以听得到哔哔哔，就可以按 I can hear， 那就可以，它就会小5分贝左右，再小。然后看到下面这边 from database calibration ID， 代表你的耳机它有资料。好，到这里的时候才是 barely audible。那如果你做到后来，你说 I cannot hear， 那它会退回来，确认你上一个真的可以听得到。那其实可以听得到，仔细听也听得到。最后觉得真的几乎听不到了以后，它才会换下一个分贝，下一个频率来测你的听力。好，然后刚刚是做完右耳，现在就是换左耳。好，完成了 test 以后呢，它就会大概长这样子。这里有不同的检测记录，然后可以看到这里就是正常听力会长这样啊，这个是刚不小心按错的。然后还有轻微的听力损伤，然后还有中间、中等的，还有比较严重的，还有完全耳聋听不到的。另外，你也可以选择不同的 interpretation， 比如说你就不要，就是纯粹看你的结果，或者是age norms，像是20-30岁大概都是
在这个听力正常的范围，然后随着年纪增长会慢慢听力的灵敏度就慢慢下降。也可以选择 Speech Banana， 就是因为那个子音母音的声音的那个频率分布大概就长这样，很像一个香蕉。然后其他大概是钢琴声啊、吸尘器声音之类的，在不同的分贝跟不同的频率下的分布。因此，这个程式就大概是这样。然后在首页的地方也可以看刚刚不同时间点做的不同的 test。另外也有 setting， 比如说它可以自动帮你侦测周遭的噪音会不会太大。如果太大的话，它就会跳出警示，让你正常的做这个测验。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了。谢谢大家的收看。